想嫁的男人呢。哇！因为我一直觉得他可以帮我杀掉所有的僵尸，他保护你。所以我看完那个僵尸的影片之后，我真的梦到我良知阁的那个巷口，然后排满了僵尸在等，很可怕。我梦里面就一直等，然后觉得好可怕，离我好近哦。这个东西会影响到我潜意识，到我长大了，我都会想象说我要被追杀了，或者是我看到什么东西我要去抢救它。市井豪门后，请继续收看《医学大联盟》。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吹奏那种管乐器啦。哦，那算了，更吵。任何吹奏的乐器都可以训练我们口腔跟舌头的肌肉。为了张医师讲的这句话，现在大家都开始练唢呐。邻居很衰，睡前我也有吹那个喇叭，而且我也会嚼口香糖。还是你本来很严重？对，我觉得很严重。还好呢。以上节目由红星制药冠名赞助。